第26届金曲奖本月27号就要登场，近日主办单位公布了主持群及表演嘉宾，哈林、庾澄庆连装挑大梁担任典礼主持人，星光大道则由 Dennis 和杨千霈携手坐镇。今年入围包括金曲歌后等六项大奖的拉拉徐佳莹则受邀担任表演嘉宾，她将挑战演唱阿密特、蔡健雅、林忆莲等五位金曲歌后的歌曲。拉拉自招根本紧张到头皮都硬了，因为其实五位都太有特色了，包括他们因为歌是他们自己做的，然后他们的唱腔本身又太有特色，然后也跟我一样都是女生，我原本还想说，如果是女唱男生的歌，好像还比较容易可以去展现新的风貌。结果五位就是都是歌后级的，全部真的就是要把他们的歌唱出新的味道，还要兼具好听，这真的好难，我到现在都还困在这一题里面。每天就有点失眠的困扰，压力这么大，拉拉表示最近太紧张，就连吃东西都食不下咽，自然而然的就瘦了，刚好可以为走星光大道做准备。被问到红毯会不会找导演男友比尔贾一起走，拉拉否认，表示会自己走。他比较在意的是今年服装一定要血耻，有定妆定过一次，那希望这次可以血耻上一次的那个蟑螂造型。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YES 娱乐新闻中心台北报道。